微信收看4元，点关注，不迷路。有哪哪进出锅的？想到哪了？想到哪？进出锅有干嘛？有好的，来几个？猪肉毛你都什么馅的？里边是鸡蛋和肉，一整个鸡蛋，一好大微信收看7元，你这都是一种口味的是不吗？迷路。口味不一样，馅儿是一样的，口味超多种啊。都有啥口味的？有香辣、甜辣、酱香、孜然、蒜蓉、原味儿、黑胡椒、番茄、沙拉。酱香孜然，微信收看3元，那孜然，点关注，刚出锅了，不迷路。肉都是一样的，就是出锅肉撒的料不一样，撒的酱不一样。没东西啊，都加甜的。还有一个蒜蓉，一个原味，然后来2个台台湾来了，这个原味儿的。我这样不咸。微信收看6元，点关注，不迷路。不是大酱，是一家好有意思。提鲜面一点也不咸，那是我们秘制的大宝酱，专业的，自摇的，手绘制吧。肉蛋堡进入锅的。这几个3个蛋堡，好嘞。来什么味儿的？要黑胡椒的，然后香辣的。微信收看3元，点关注，不迷路。好嘞。再来一个。3袋是吧？哎，好。微信收看10元，点关注，不迷路。孜然的，等会儿。想到哪了？来个6块钱。好嘞。微信收看3元，点关注，不迷路。再来个香辣的。再来个香辣的。微信收看2元，微信收看2元，点关注，不迷路。这是平时叫人大鱼，我跟你说。不来，都是一样价啊。这是